日本神奈川县西部夜晚黑发生 5.3 级地震，震源深度大约10公里，东京都部分地区有震感，当局未有发出海啸警报。而宫崎县寻日发生 7.1 级地震之后，气象厅第一次发布南海海槽地震临时讯息，话发生大地震可能性相对增加。首相岸田文雄亦都取消外访行程，留低应对。地震发生第二日，宫崎同鹿儿岛县嘅路面仍然留有损毁痕迹。今次 7.1 级地震在星期四下午发生，防灾部门说造成十几人受伤，少量房屋倒塌。虽然没有造成严重破坏，但由于地震震源位于宫崎县以东的日向滩，属于南海海槽大地震的预测震源区范围。经专家开会评估之后，气象厅当日第一次发布南海海槽地震临时讯息，说发生大地震的可能性相对增加，并认为若果发生大规模地震，从关东到九州的大范围地区可能出现强烈震感，而从关东到冲绳的太平洋沿岸地区可能出现大海啸。提醒民众未来一星期保持警惕，例如将应急包和安全帽放在门口，以便在地震发生的时候马上避难。日本政府早前预计南海海槽未来30年有70%至80%的几率发生尼克特制8至9级大地震，到时可能引发高达30米巨大海啸，估计最坏情况可能造成231,000人死亡，是2011年3.11大地震罹难人数的14倍。首相岸田文雄在长崎市出席原爆纪念活动之后召开记者会，宣布鉴于气象厅发布南海海槽地震临时讯息，决定取消原定星期五起1年4日的中亚外访，认为自己应该留在国内专注做好危机管理工作。日本共同社指出，岸田文雄在临出发前紧急取消行程，情况好罕见。为了应对可能突然发生的强烈地震，当地铁路公司亦都采取防灾措施，其中 JR 东海宣布东海道新干线在三岛至三河安城的区间星期五开始减速行驶，部分特急列车甚至停驶，相关措施将会维持一星期。无线电视记者梁永山报道。